吃吧，饿肥了吧？嗯。真的，你烧这么多好吃的？那你来不烧好吃的给你吃吗？那只有你有福呢，来了几天没来到俺家，就那烧菜给好吃的给你吃。这几天不因为他也忙嘛，哎忙，饭都顾不来烧了。都该。主要他给他看好，你看你给他照顾的。不行，我抱着你吃。他要我抱。多吃那个。咱家累了，我婆婆累了。我吃那个补补，我能300斤毛皮。你看你那吃那么爬个高，你怎么还扔在这个嘞？怎么俩吃的妹子家我还多加了？赶紧吃，不要多加。一天都来呗哈。俺哥你吃，你还叫我让来的？俺不叫你让，你快吃吧。好。不到我来抱吧。走。你不给他看，一吃饭就来我抱，正好就是你给这样让你抱了人家。你吃吧，我抱你吃，你吃好了。他抱着你别逼了，你不吃。好。吃啊！我来你家了，我还得让你们吃。你吃啥呀？刚才？吃个来。你可能够大锅的，来我倒一下。我跟你讲，俺哥这是习惯了，他有毛病，吃俺老快。我看你吃不好。要弄个啥？这是烧的东西。看鼻子。你吃菜啊，你怎么看着洋葱给它啃住了？洋葱好吃。就是好菜，你看这什么？槐花。槐花碰鸡蛋，我炒了个肉。这好吃。你就买的楼下真贵。挺楼下好的，你多吃那个。喝一个。没开，我怎么忘了给你开？来，我不喝了，妈给你姐喝。你妈呀！我喝了1瓶不够，妈以为人家喝完了要。酒有嘞，他家酒多嘞，你喝吧。喝完了我再上冰箱来拿。我喝酒本来就不吃，你喝就知道。这菜都你烧的？我等你烧来，你到咱也不来。不烧。我也来吃。烧的好顺畅。急了。就要我，认真了有点。不要俺妈。给他过几天啊。好，过几天我再来接你。好，行，我就给他丢着吧。俺吃啥？我感觉这个啥是不是？连可吃好吃的。连可吃不改。哎，原倒的给来来。你给倒点。看鼻子。是哈，奶奶。跟他一家就跟俺是自己家一别样。多点哈。我都不会脏嘞。为什么？要吃。吃你好喝好。你家你肯定你来脏了。啊？到你家你肯定你来脏了。为啥么好人家？俺喝喝点药很能吃。俺就喜欢俺姐这样的。不要那个喝家不了。来，俺哥你喝的啊，跑一天都辛苦了，喝那个解解乏。我本来就不喝酒，正好。你要不喝你别说，别逼。什么本来就不喝，你不喝就给俺妈给我喝。你喝酒了。给你包着哈。我给他包的，我给他吃的。是，原木。包的那个。你看你，哎呦！陈佳佳，给你吃哈，是你妈烧的，刚刚的。今个烧的龙虾不辣，没敢烧那么辣。他家吃。
多不多？不多。你妈呀！你看看，你看看你不甜。来，他一样吃完水窝了嘛呢？俺那也疼你看，这一盘好像就长了你脸这个。嗯。这怎么弄？看他熟。你看你比你妈还漂亮。你少吃那个馍，多吃那个菜。好啊好。我的妈哟！一下就咕咚一声，我天，哪个就往嘴来舔？